耶和华啊，你的慈爱是伫天里，你的信实到伫穹苍，你的义亲像极悬的山，你的判断是亲像深渊。耶和华啊，人甲今生你拢保护伊。即时咱要做伙来唱圣诗291首，称赞主你荣光。咱做伙来祈祷。阿爸爸上帝，阮真需要你的疼，甲阮伫地。随望这3个月以来，有侪代志已经改变台湾，已经改变教会的礼拜，已经改变侪人的习惯。但是阮犹原要将阮家己、甲教会、甲台湾社会交托仰望伫你的手内面。恳求主，你伫即个时代，互阮有新的智慧，互阮有无共款的思考，互阮犹原抑阁有气力，会当行好伫即个社会。阮也要为着侪即段期间生活受到影响的兄弟姊妹甲众人来恳求主你的怜悯。主，阮求你伫阮的囝兄内面。安慰阮，扶持阮，想使阮有气力，也想使阮有稳定甲毋忙。随望煞食来，阮毋知疫情会带领即个社会安怎行，但是主，阮要继续将阮的毋忙甲阮的眼光倾调伫你，也求你，互阮有真实的毋忙甲瓦靠。要将侪兄弟姊妹因的性命犹原放伫你的稳定内面，求你的平安，甲阮所有的人三甲伫地，也甲阮的台湾三甲伫地。祈祷奉靠耶稣基督圣名，阿门。万军的统帅上主啊，你徛起的所在，遐尼互人意爱。我念无上主的定义。到要分去，我的心因我的上帝欢喜唱歌。万军的统帅上主，我的王，我的上帝啊！七鸟啊，伫你的祭坛边做寿，连婴仔嘛伫遐为着家己找着仔囝的树。徛起伫你的殿院的人真有福气，因称赞你无煞。对你得到快乐的人真有福气，因迫切爱上锡安山雕成。
因经过大雪山谷，拢变做泉源。秋雨降落，福气满满。因哪行哪有力，拢要伫锡安朝见上帝。万军的统帅上主啊，求你听我的祈祷。雅各的上帝啊，求你按耳孔来听。保护阮的上帝啊，求你眷顾。求你赐福，互你所设立的王。伫你的殿院点一日，较赢伫别位点1000日。我宁可伫我上帝的厝过门，嘛毋愿踮伫邪恶的人的厝内。因为主上帝是日头，是盾牌，伊互咱恩惠甲光荣。伊毋捌留一项好物无互正直的人。万军的统帅上主啊，信靠你的人真有福气。咱要来读上帝的话，记载伫约翰福音第6章第56节到第69节。请咱伫厝内会当掀开圣经，做伙来看来念。食我的肉、啉我的血的人，伊踮伫我，我也踮伫伊，亲像活的爸找我，搁我对爸来活。食我的要对我来活，也是安尼。这就是对天降落的饼，毋是亲像列祖会食玛纳也死去。食即个饼的人要活到永世代。这个话是耶稣踮伫加百农会堂来教示人的时所讲的。伊的学生中，侪人听了就讲，即个话真恶，治罪袂听伊。耶稣心内知伊的学生因为即个拗念，就甲因讲：即个是读爱着恁吗？设使恁看见人子上到伊原本的所在呢，互人活的就是神，肉体就无利益。我所甲恁讲的话是神，是活命。若是恁中间有毋信的人啦，因为耶稣对起头就知是罪，毋信伊，治罪要卖伊。佮讲，因为安尼，我捌甲恁讲，若毋是对爸互伊，无人会就近我。对安尼，伊的学生侪提去，无搁甲伊行。耶稣就甲12个学生讲：恁也要去嘛？西门彼得应伊讲：主啊，你有永活的话，阮要去找治罪啊！阮已经信，搁知你是上帝的圣者。各位学生平安，今日的经文是伫约翰福音第6章第56节到69节。好，咱呢掀开圣经哦，吼，好多咱课本已经读过啊，吼，咱要来亲近上帝话之前，咱先同心来祈祷。即圣个爸，阮欢喜感谢啊！无论阮是坐做伙，也是伫家己的厝体，透过线上，拢同心来亲近你的话，求你的圣神帮咱清心来引带，互阮通明白你的话，明白你的心意，嘛看清楚阮家己的境遇，啊，互阮有气力，将阮家己所明白的部分，所会当了解的行做出来。成做阮生命的一部分。下面的时间，请你亲身来引带，同心祈祷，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好多咱讲过，咱今日的经文是伫约翰福音第6章对56节开始到69节，这是经课表吼，经课表伊所安排的经文吼。啊，毋过吼，伊安尼安排有一拄拄仔奇怪吼。伊为56节甲切落吼，其实咱若要较了解即段经文耶稣咧讲的话，其实伊会当透到位头前第6章的第1节。
你若去掀开《约翰福音》第6章第1节是咧讲什么？是咧讲咱基督徒拢即设嘅一个新者，就是耶稣互5000人食饱迄个新者，用2尾鱼、五个饼、2尾鱼，啊，互5000人。迄个5000人是指10甫人吼，互5010甫人食饱的迄个新者吼。啊，今日基本是为56节开始，吼，会感觉奇怪。一开始56节，耶稣就讲：食我的肉，啉我的血的人，伊踮伫我，我也踮伫伊。吼，所以咱忽然间从对遮开始会感觉足奇怪吼。所以我要为头前吼来做一个解说，是安怎？耶稣甲遮的人，伊学生哦，甲跟对伊的人讲话是咧讲什么？开讲伊遮来吼。咱来我讲过，为第一节开始，6章第1节开始，迄个新者5块饼2尾鱼，迄个互5010甫人食饱，迄个新者了后，遐个人吼，过工还搁咧敲找耶稣，遮找无吼，就搁坐船去另外所在，吼到加百农遐，哎拄着耶稣，啊吼，耶稣讲，啊恁伫遮咧找吼。是因为恁看见迄个新者，吼，毋是讲，毋是因为恁看见迄个新者，是因为恁吼食饼要食好饱那尔啦。吼，恁咧找我吼，毋是因为恁看到上帝的新者，是因为恁吼想要食饱。吼，耶稣咧甲遐个人安尼讲吼，这个新者你要了解吼，我讲过哩，约翰福音新者。你可以直接替换成记号，所以耶稣意思你讲，恁吼毋是看到这个大的记号，什么记号？我是对天顶来，我是天父差遣我来这个记号吼。你们没有看清楚这个记号，恁敢若关心的是巴肚要食饱那尔。好，耶稣有一点点提醒吼，讽刺提醒这些人。好，啊，因就讲你讲你是记号，吼，叫我甲你信，到底是什么代志吼？然后就一直对话下来，才会进入今天的吼。所以耶稣讲，恁吼无得为着会败坏的美牛啦，恁得爱为着迄个会当长长伫永远的美牛，吼，你毋通为着遮吼，今日食着吼饱。即摆会个枵的，你毋通为着这咧着磨啦，吼！你爱去较在意的是会当永远的美牛，是长长伫着的，长长伫地的迄个永远的美牛，吼！所以遮个人就咧问这是啥物货？吼！你咧讲是啥物意思？啥物叫做会当长长伫地的迄个永远的美牛？犹太人吼，因着问耶稣：你毋知影显一个新者，互阮来看，我们才会信。吼，我要安怎做？吼，我要做啥物代志？吼，你讲你耶稣，你拄讲阮是为着要食饱那尔。吼，讲毋通去为着即款假物来着磨。吼，爱在意的是什么？爱在意的是迄会当永远的米粮。遮个人吼，因就问耶稣，在第6章的28节，因就问耶稣讲：阮着怎样行来做上帝的工啊？其实这个翻译有一点点不准哈，应该是要翻译说：阮着怎样行来去符合上帝的要求？好，他都咧讲着，头前咧讲嘛，讲恁大家去着磨的是迄个永远的美牛，这样来讲，安尼要安怎做？吼，耶稣来应讲，恁信伊所差，这个就是上帝的工啦，就是上帝的要求啦。好，你们要信什么？信上帝所差遣的那一位啦。好，安尼就是上帝的要求啦。好，因嘛听得出来，这人嘛听得出来，耶稣讲伊家己啦。吼，恁来信我，好，你爱相信我。这就是会当去符合上帝的要求。哇！这人就个问
耶稣啊，你来行一个新家，互阮来看，会当看咱们才信你。好，又回到刚刚那个记号的概念，这个人你讨一个记号，哦，你行一个新家记号啊，安尼我们才知影你是上帝所差遣的，安尼我们才会当信你。好，这些人其实很好笑，他们明明就看到了5饼2鱼，就是一个记号，为什么伊搁咧要求？好，因讲。搁另外讲一件较大件的吼，就是要让耶稣知难而退。吼，31节因家来讲吼，阮的祖吼，阮的祖先吼，伫旷野的时阵，这些以色列人就讲到以前出埃及，阮的祖先伫旷野的时阵吼，用迄个对天来的饼互因食，吼，所以你敢有即款的新食，互阮知影，吼，你是对天顶找起来，这人会讲的意思是讲，阮的祖先吼有摩西哦，迄个摩西吼用对天顶来的迄个玛拿，互因食，这个是个大记号哦，吼，表明摩西是上帝所差遣的，啊你咧，吼，耶稣就甲回答讲，我实实甲恁讲，我实实在在甲恁讲，恁毋是摩西用对天顶来的饼互恁。是我的爸，吼，耶稣要讲清楚，是我的天父，是我的爸用对天顶来真饼互恁，因为上帝的饼就是迄个对天落来，也用活命赏赐世间的。吼，注意听吼，耶稣现在要慢慢连接他自己跟迄个饼啊。我搁提醒一下，迄个饼，咱台语讲饼，其实毋是饼，你甲想做胖，吼，日本话迄个胖。胖你会比较理解那是什么东西，饼吼，咱台湾人咧讲的饼是比较是在吃细酥啦是吧？那个比较是在吃零食的那种感觉，饼嘛，牛舌饼，什么饼那种的，其实伊咧讲的是胖面包，吼，好，啊因的耶稣就讲，上帝的饼就是对迄天落来要用活命赏赐世间的，吼，啊这人就讲，主啊。常常吼，即款的饼互阮啦，吼，耶稣甲讲，我就是活命的饼，就近我的人决断袂枵，信我的人永远袂喙焦。好，请你注意吼，耶稣已经慢慢的转进去他的主题了吼。伊讲我家己吼，我就是活命的饼，就近我的人决断袂枵。信我的人永远袂喙焦吼，即摆讲到枵甲喙焦这两个概念进来了吼。若是我要甲恁讲，恁已经看见我，也遥远毋信，犹原毋信吼。好，这里在翻译上有个问题哈，我们汉字的圣经跟和本圣经都把它翻译成说，若是我要甲恁讲，恁已经看见我。可是事实上，在很多的古卷哦，很多的抄本哦，伊无迄个我，因的写法是讲，若是我要甲恁讲，恁已经看见，哦，你们已经看见了啦。其实如果是翻译成这个意思的话，耶稣是在讲什么话？说我曾经告诉你们，我干嘛甲恁讲啦？恁已经看见啦，看见什么？不是看见我，是看见我进前甲恁行迄个记号，迄个新食。就是5块饼2尾鱼，互5000个人的查甫人食饱，迄个记号。好，耶稣讲你已经看见啊，吼，啊，毋过你又话毋信啊，你即摆要甲我讨一个记号，吼，所以耶稣在提醒他们说，你们要看的其实已经给你们了，好，所以伊个继续讲，既然爸所互我的，我拢会通来就近我，啊，就近我的人决断袂去杀伊。这里我就不要讲太多，因为要进入我们今日的经文哦。耶稣今天要讲一个概念，恁看到记号，啊，毋过恁毋相信，是因为恁毋是天父所拣选的啦，毋是天父所预备带互我的，迄若是透过天父拣选的吼，拢看到就知，伊会相信。耶稣要讲是这个意思，吼。啊，即摆这个人就开始在拗念嘛吼。因为耶稣讲我是对天顶降落的饼，伊就拗念讲，伊是啥物货？啊，这毋是约瑟的囝，啊，我毋是毋捌啦。哦，啊，玛利亚
生啊，这约瑟的囝啊，是安讲，伊家己讲伊是对天降落的吼。所以这你一定要把这个场景连接到出埃及旷野的时候，这以色列百姓嘛是这个怎样念熬念啊，就无饼通食，无水通啉，安尼熬念。你要连接这个作者为什么要这样写这些人呢？这人嘛，即嘛是咧熬念啊。亚松是啥物货咧？伊啥物讲伊是天顶落来的饼，啊，伊明明是约瑟的囝啊，玛利亚出世的啊，吼，伊是较太面熬念吼。所以亚瑟才应讲，恁无得安尼熬念，吼。若毋是找我的爸引带恁引带伊，就无人会就近我。啊，就近我的，我伫末日要互伊过我，哈，就是我刚刚讲的概念。他说：“你们，耶稣说，你唔免等下念啦，吼，恁才会无法度吼就近我的，无法度相信我的吼，是因为恁唔是爸所引出的啦。若是爸引出伊，就无这人就会就近我。啊，若就近我的，我要互因过我，吼。伫遮的先知，伊讲遮的先知拢有记载，吼，因拢有互上帝教因。”既然对被听起来恶的人得就近我哈，他把他这一些都连接在一起，所以注意听哈，现在快要进入咱今日的经文了哈。所以耶稣讲：“我实实甲恁讲，信的人有永远我就是活命的饼。恁祖先吼伫旷野食的吗哪，因嘛是幽暗的死去。好，这里哈，耶稣回马枪，在以色列人哦。”这个耶稣要求讲，你要互阮看一个记号，看一个神迹。吼，迄个上大的就是阮的祖先伫旷野捌食迄个天顶的米牛玛拿。吼，你敢有法度有即款的神迹？你若有吼，阮就相信你。耶稣说什么？那个不够大。吼，恁祖先食的玛拿吼，食了伊嘛是抑个死。吼，虽然这是对天顶落来降落的饼。啊，毋过这人食了伊嘛是死。啊，毋过我是活命的饼，对天降落。人若食这个饼，就活到永世代。好，搁我所要互人的饼，哦，耶稣讲哦，这里就进入我们今天的经文了。啊，伊讲哦，我要互人的饼，就是我的肉，为着世间的活命，才会当享受的。越讲这些人就越头大了，这人开始咧跟你讲念嘛，讲这人吼，敢会用伊的肉互咱食？耶稣就讲，我实实甲恁讲，恁若无食人主的肉，无啉伊的血，就恁的内面无我。食我的肉、啉我的血的人，有永远我。伫末日，我要互因过我。我的肉是真的食物。我的血是真实通啉的。好，第56节就是今天的。食我的肉、啉我血的人，伊踮伫我，我嘛要踮伫伊，亲像我的爸找我，搁我对爸来我。食我的要对我来我，也是安尼。好，就接上来了哈。所以，我好到头前的解说会当帮助咱即马了解现在56节要讲的物件。就是吼，这个人甲耶稣讨神迹。讲阮祖先伫旷野食的玛拿，吼，迄是对天顶来的米牛。因为耶稣之前捌讲嘛，恁大家去为着迄个天顶来的米牛钓博，毋是要为着你即马世间食饱迄种米牛来钓博。伊讲有啊，安尼话，阮祖先伫旷野食过，迄玛拿是为天顶来的。耶稣讲的时候，耶稣佫回答因的意思是讲，无毋对，迄个玛拿为天顶来，啊，毋过食的人后来犹原死去。啊，即马有另外一个对天顶来食咧，会得到永远我，迄就是我，那就是我了。我就是天上的粮，哈。啊，怎么给你们吃？耶稣讲不要互恁食，透过我的肉互恁食，我的血互恁啉。啊，这些人当然愣住了，什么血？啊，你要互用你的肉要互阮食，血要互阮啉。这个我们听起来已经很奇怪了，犹太人听咧更加奇怪。因为犹太人是无食血，犹太人是袂当食血，无食血就是耶稣讲这个比喻啊，竟然讲我的肉互恁食，我的血佫要互你啉吼。恁若食我的肉，啉我的血，我伫踮伫你，恁就踮伫我。
耶稣要讲我会甲恁结连。这个比喻对犹太人来讲实在是 out of mind， 伤过头去啊啦！吼，你食肉已经无法度理喻啊，即马无法度了解啊，竟然还要喝血啊！血是袂当食啊，犹太人是袂当食血。吼，犹太人到即马，因杀动物，因的牛啊、羊啊，迄放血卖放甲这彻底。好，所以他们很遵守规矩的犹太人，伊袂当伫咱的什么大润发、Costco 买肉袂使，因有家己处理的市场。哦，因买的肉是拢无血，其实无法度做到拢无血啦，因为尽最大的能力吼，无血伫肉顶面吼。所以你要想象，因这人听的耶稣在讲时阵，那个震撼有多大哈？我们听了就已经很奇怪了，他们跟因的震撼更大。好，所以第56节的讲咧，哈，咱念过哈。耶稣讲，这就是对天降落的饼，唔是亲像列祖食的玛纳，食了也是死去。这个饼要食这个饼的人，要活到永远世代。好，各位这虽然耶稣用比喻啦，伊讲吼，恁爱我就是天顶降落来的美牛吼，我的肉要互恁食，我的血要互恁啉。这个东西很多学者已经把这里讲成耶稣在讲以后的圣礼顶，那个圣餐，其实我认为不是哈，未哈，还没有这个跟圣餐有点像，可是这里还不是在讲圣餐，这里要讲一个概念，耶稣要讲的是我的肉互恁食，我的血互恁啉，耶稣是咧讲的是伊的话啦，他的教导啦，好，他的教导。你们要吃进去我的教导，这个在旧约的先知啊，是伫耶稣会的时代的拉比遐老师吼，其实常常有这个观念，就是讲另外把上帝的话吼嫁入去，你们要把上帝的话吃进去，好，那亲像迄个以西结书的时阵，先知以西结，吼，也加迄个书卷，吼，迄上帝的话就是这种概念，吼，你要把上帝的话嫁入去，吼。耶稣要讲的是，你爱把我的教示食入去，真的吃进去了，我伫你的内面，你嘛伫我的内面，好，所以耶稣用一个这二明白迄个比喻，就是你爱把我的肉食落，把我的血啉了。事实上，其实是你要把我的话，吃下去，成为你的生命的一部分。我都讲过，这个。古约的先知也是在新约在拉比的讲法是像的，是他们是可以理解的，只是耶稣用一个更惊人惊吓的比喻，你的我的肉啊，我的血，其实耶稣在讲我的肉、我的血，其实他已经预表他的牺牲啦，预表他的被钉十字架，因为他不是像亲像一般的拉比，我教导我教示，你搞我教示的听入去食落，这个就是一般拉比会讲嘛。不过耶稣伊特别用伊的肉甲伊的血，伊要预表，伊要为着这来牺牲伊的性命，为了我们牺牲生命，这个道理讲到这里会听懂。可是我要问的是，好，各位兄弟。咱即摆食基督徒，食耶稣的肉，啉耶稣的血，耶稣伫咱的内面，咱伫耶稣的内面，然后呢？然后呢？结束了吗？句点？没有呢。我认为这个不是耶稣的目的呢。耶稣是甲咱讲他的道理。他的道理当然跟旧约的是一样的，可是他有个新的创建，新的改水，他的道理我们要吃进去，给食落，所以咱食落，咱明白就无代志啊吗？敢是安尼？你已经明白，你甲耶稣一定三甲地地，耶稣讲的，你吃进去我的话，我伫你的内面，你嘛伫我的内面，咱三甲地地。所以就这样是不是？没有啦。咱想看卖啊？耶稣伊讲的物件是伊的教导，伊知影无？知啊。耶稣知影伊所知影的，
即马伊甲传讲出去，遮个人听明白，就是遮个人，遮个学生知影耶稣会知影。好，然后就据点了吗？耶稣只是要我们知道他的知道而已吗？不是啊。当耶稣知影伊的知影了后，伊是用伊的性命give出去。我还讲用英文跟华语，好，耶稣是用伊的性命甲伊的知影分出去，用伊的性命牺牲的付出奉献，用伊的性命互甲伊的知影传出去。好，即摆这基督徒心接这耶稣的知影到咱的性命了后咧，就停了吗？不是啊。咱是耶稣的耕地者，咱嘛着甲咱知影的耶稣的知影，这些东西嘛爱用咱的性命传出去啊。所以你可能有人问讲所以陈牧师，你的意思讲咱即摆知影对无？爱去传福音对无？莫搁传福音嘛啦，不要再传福音了。好，基督徒。不要再传福音了，尤其基督徒，你以为的传福音是用讲的那一种的话，唔好搁讲话啊啦！你会讲耶稣用讲的啊？各位兄弟，耶稣是对什么人讲？耶稣是对犹太人讲，这犹太人，这人是认捌上帝的话，这人是对细汉古早以来一代一代传落来，拢知影上帝的话，拢信上帝。所以耶稣在甲因讲的这一切话，因拢听有，拢用讲的就好啊，都可以用讲的。耶稣用他的生命，把这个耶稣的知道的这一些传讲给这些人知，用伊的性命付出，去把这个道理表明出来。咱呢？咱在知影耶稣的教示的人，就是这基督徒。应该做啥物？咱若掠做，咱要学耶稣安尼世界用讲的，那就错了。因为咱即摆对象毋是犹太人，咱的对象是一寡非基督徒，是毋捌看圣经、无信上帝、毋知影咱咧讲啥物话，他不晓得我们在讲什么的一群人，所以毋是用讲的。咱嘛爱学耶稣的一个所在，毋是学耶稣的讲。是学耶稣的用伊的性命，甲这个知道展现出来，挖出去，这个才是今日这个经文重点的所在。好，今日经文上尾啊，有记载讲，耶稣甲这人讲了吼，66节对安呢。伊的学生最提起，很多学生就离开耶稣了。什么都叫我吃伊的肉、啉伊的火啊？什么都听无啊？哦，感觉会这眼叫会奇怪。介侪人拢离开耶稣，好，无搁甲伊行哈，不要了。耶稣就甲12个学生讲：“恁也要去吗？你们也要跟着离开我吗？”其中迄个西门彼得就应耶稣讲：“主啊！”你有永活的话，好，你有发现了哈？彼得说你有永活的话，就是伊听知影耶稣在讲的，遐是咧指耶稣的教示。你有永活的话，我要去找一嘴啊！你已经是永活的话语了，你已经有啊，我们还要去找谁？我无要去找啊！好，伊讲彼得讲，我已经信，佮知影你是上帝的圣者。好，今日经文听到这。这个一定要连接到我下段上尾要讲迄个部分。我已经信啊，佮知影你是上帝的圣者，来咧。接下来呢，我们已经信了，咱已经知影耶稣的知道了，耶稣也教示，来咧，去传吗？去讲吗？我再讲一次，基督徒不要再传讲福音了，不是用传，不是用讲的。是挖出来，活什么？有一个模式活出来，叫耶稣愿意牺牲家己，
伊讲这是我的肉，互恁食；这是我的血，互恁啉。而耶稣迄个甘愿破碎伊家己，甲伊分享互伊四周围的人，这是基督徒爱做的代志。基督徒，咱千万唔通搁出一支嘴，讲要去传讲福音，要去拉人来教会，要去劝人家信耶稣，都唔是，这唔是咱应该爱做的。伫新约的时代，伫耶稣的时代，伫使徒的时代，因遮的人真实是用讲的去传讲，去劝去劝服，去甲人讲耶稣是基督，因为他们的对象是犹太人呐、他们的对象用听的是听得懂，会当沟通的啦。毋过也各位基督徒，我的兄弟姊妹，我属灵的前辈兄弟，咱即马徛在伫台湾，咱的对象毋是犹太人。毋是遮个认捌上帝的人，毋是遮个读过圣经的人，咱的对象看到敢若是咱遮基督徒，是对因来讲是青分的基督徒。咱无法度用讲的，互伊明白啥物代志。咱只好是用咱的生活、咱的性命，表现咱的信用。今日经文有一个重点的所在，就是说，耶稣是用伊的肉。伊的血，伊的牺牲，伊的愿意付出，甲伊所知影的物件，互别人知。看下这，要学的是这里而已。咱要学的是这，咱要地的是这，是愿意吃亏，愿意受苦，愿意放杀家己，愿意看无家己，愿意嘛将咱的血、咱的肉分出去。这毋才叫做跟对耶稣，这毋才叫做是伫学习耶稣所做的。毋通掠做你阿嘛爱用传讲的、用讲的，毋是，因为咱的对象完全无共款。你若认真看圣经，你就知影耶稣的对象、使徒的对象、保罗的对象，因拢是犹太人，拢是知影，至少是知影上帝的话的人。是信上帝的人，所以会当用讲的。好，看下这，耶稣这段经文讲我是肉，我用我的肉互恁食，用我的血互恁啉，这是一个比喻，毋过是这真实的比喻，因为伊真正付出伊的性命。我毋是讲咱大家拢来死，那个死有各种不同的呈现跟理解，可是不同的呈现跟理解的死有一个共同点，就是无看家己遐悬啊，无用自我为中心在过日子，会去关心到别人的需要，会去看到这个边缘人因的需要，做这个代志，做这个善事，做这个好的代志，的目的不是要互自我关起来，互我家己得到利益，不是，不再是我。耶稣把伊的肉、伊的血提供给别人食，迄是一个看无家己的一个典范。所以耶稣毋才会讲，凡若要跟对我的人，就爱看无家己，背家己的十字架来跟对我。因为耶稣伊家己就是安尼做。上尾一个提醒，看下这，当咱明白耶稣的教示，当咱知影耶稣的知影，当咱满满领受耶稣的恩典、上帝恩典了后，咱若掠做安尼是一个结束，那我们就完蛋了。我们会像一个水库，就一直承受雨水。承受河流的支流，甲咱国家满了后咧，你就等着溃堤啦，你就等着把郑州给淹满了，你就等着紧急泄洪，不是啦。咱若真是了解耶稣
会教示知影耶稣会知影领受天顶的恩典满满，你得爱知影会当分享出去。你不可以只是 input 没有 output， 你要分享出去，而且你的分享出去是咧学习耶稣愿意牺牲家己，破碎自己，把这个肉跟血提供出去。咱伫世上基督徒，咱咧学习的就是安尼。如果咱这一世人基督徒，我们还在我，迄就真正做可笑。咱要学习的是耶稣的模样，伊将伊的血、伊的肉分出去，伊愿意牺牲。你可能会问讲要安怎做？牧师要安怎做？我无法度甲你教要安怎做。敢若是伫咱每一个人每一工的生活内面，咱来去帮助咱四周围的人，咱厝体的人，咱的厝边，咱四周围的人，将咱的性命提供出去。这是耶稣所做的模样。我嘛敢讲，这是耶稣望咱性命的款式，咱过生活的方式。这困难，会受伤，会艰苦，毋过免惊吓，你有信心同在，你所信的耶稣较赢这个世界。咱同心来祈祷。即成的杯，当阮看到耶稣，伊世上的人提供伊的肉，甲伊的血的时阵，阮真实感谢，因为阮就是领受的人。个阿爸爸，求你，互阮会当理解，会当明白，阮毋是干那要成做迄个领受耶稣的肉，迄个啉耶稣的血的人。阮嘛要学习耶稣，甲阮的肉，甲阮的血，透过阮的生命，透过阮的付出，嘛要互别人共款来领受。因为这一切拢是阮对耶稣基督所得到的，对你所赏赐阮的，所以阮嘛欢喜做安尼款的分享，毋是甲阮有剩的、无爱的分享别人，是甲阮的肉、甲阮的血，透过阮的肉，透过阮的血，分享，互阮四周围的人。求你，就安尼来使用阮的性命，互阮成做你的器具。同心祈祷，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咱做伙来读使徒圣经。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囝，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世女玛利亚出世，伫本州彼拉多任内受苦，顶十字架死，埋葬落阴府。第三日对死人中搁活就天，搭坐伫全能的爸上帝的大屏，伊要对遐搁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圣公道的教会，圣道的相通，罪赦免。肉体搁活，永远的活命，阿们。Amen.
今日的报告咱遵探着中央疫情指挥中心的指示吼，伫8月23号进前，咱的小会会阁开会，看煞遮来教会的活动，也是讲礼拜咱要安怎来进行。顶礼拜已经有讲本教会伫周间的时阵有开放40个人吼，40人以下的团契聚会查经班，阁有双联大学那请各团契会长还是讲客友吼，咱会当开始备班心搁一遍来三见面吼。礼拜二的时阵吼，开始有查经班。咱即摆的做法就是有实体的，吼，咱现场会有会友会当来参加。咱嘛同时吼，咱嘛会准备线上的。你若是无方便，你嘛会当参加线上的聚会安尼。这是未来吼，伫教会济服侍吼，咱可能要有一款无共款的思考甲新的做法。嘛毋茫遮的调整，拢会当互上帝话、上帝的团契上帝性命吼，透过不同的方式吼，有缘引带咱的性命安尼，到未来的日子。另外一点要报告的是，咱后礼拜有一位姊妹吼，要伫咱本会来领洗礼叫做惠智吼，许惠智咱伫洗礼了后，咱也要做伙领圣餐所以嘛邀请咱的会友吼，伫厝里会当家己备班会当食的饼甲杯吼，咱嘛用欢喜的心甲惠智做伙来领受这个圣礼典周间如果大家虽然已经开始有实体聚会但是如果大家还是可以拍照片然后让大家看见我们已经预备好要再一次回到教会或者是在线上相见面，大家可以分享一下你们的照片好，以上报告。这是我的心悲。
亚华上帝亲身的拣选，是满满承受耶稣的肉、耶稣的血的耶稣的学生，所以要学习耶稣的款式，用恁的性命分享所有一切上帝赏赐互恁的恩典。愿主耶稣基督恩惠，天父上帝的疼痛，世上的相通保守，充满安慰，要甲恁这人伫地，尤其是甲心无平安、身体欠的人伫地，要对即时到主角来。阿门。